土上 L 的雨刷跟胶条要怎么更换？今天就来为大家做示范。更换的时候先垫一块布，然后怎么更换呢？这个盖子往上打开，雨刷举起来之后往后推，这样就可以把雨刷拿起来了。土上 L 的雨刷，不管是旧款这种3节式，或者是新款整支铁骨，包含很多现代其他的车款。它们有一个共同的特征，就是驾驶座比较长的胶条是8 mm 宽，副驾比较短的胶条是6 mm 宽，所以你在购买的时候一定要买这种一粗一细的胶条才是正确的。更换胶条的时候，这边比较粗，这边比较细，捏住比较粗的这边往后拉，整个胶条就可以抽出来。抽出来之后，把原本的钢片取出来。再按一样的位置放到新的胶条，钢片放到新的胶条之后，胶条的尾端顺着这个沟槽把胶条穿过去。穿到底的时候，可以看胶条这边有一个洞，把它挤过来这个固定点，压一下，让胶条就固定了。如果大家还有什么不懂的地方，都可以传讯息来询问我哦。